Hello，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鄂尔多男孩。这两天有个老乡，他家那个电视机好像有点问题，但是可能不是坏了，只是个设置的问题。他那个女儿在微信里跟我说了好几次，让我去给他弄一下，所以没办法，只能上人去给他瞧一瞧，看看到底是哪里设置出了问题还是怎么样。要得，是从那个转场那条路进来是吧？哎，进场完这个来，这个走。哦，要得来了。没有人叫，这个长城出来就，行，怪这个。哎，这事儿是那个还是变成一个。在现在我看过这个。比例有问题。其实人之间都是有这个哈。哦，我儿子那样。你妈说的都不是我的。就是上去，我的给你把这个外扔了，在大城里的，他说的就没头儿。那个还是19万，大概是19万元。我要提高这个。那16不见个10倍是啥？你看从头谁的？我这两个，应该两个都是16不见个是正常的。我路狂了，在家伙是操！一般谁该是中的双中，你妈的叫我左右的，搞不懂他那是包个重头的，搞不懂。这样，然后这一个就是来一个啊。那个机子今天包也是14:3，电视机也是16:9，搞不懂他那个东西，他没能产生重合了的。两个都设16:9头就变成了4方块儿，也说起了那也是。从那个从那个链给我撕。还有我是4倍多两个。我想的话是设置问题。